还有咱花莲的乡亲，昨暝恐惊拢困无好，8点钟内地动摇3解，而且拢摇不止啊大个。先是深夜11点13分，伫个吉安乡规模5，续落来透早4点24分，同款伫个吉安乡各摇一个4点7个，安尼也袂煞。6点57分，花莲的外海规模4点9。这个地动摇袂煞，袂少的乡亲起青惊，半暝也是拼出门。气象局讲，无排除这是去年2月初6花莲地动的余震，未来2礼拜恐惊嘛还阁有余震。货架的物件拢落咧伫个涂骹，架啊也搁伫咧摇。过路上嘛有看到这路牌嘛咧海，有人行甲紧走出来看，巷仔口监视器嘛是摇真大个。青到深夜11点13分，花莲吉安乡发生类似规模5.0的地动。花莲市5级、南投县、合欢山甲台中市梨山拢是3级。虽然地动对花莲的民众真肃常，不过激烈的摇海也是会感觉心惊惊。赶快跑出去啊！一样是空的，一样是空的。哎。他跑最快，真的，对啊。然后那个隔壁的那个披萨，睡觉睡一半，赶快冲出去。好佳在大家拢无代志，不过过无几点钟，今仔日透早4点24分，佫发生规模4点7的地动，尽量同款伫吉安乡，早时6点57分，伫花莲外海嘛发生规模4点9的地动，消防队嘛出动，担心有意外。辖区这样绕，辖区绕了哈，目前都没有看到什么状况了哈。无到12点钟发生3次的地动，袂少花莲的人都困甲袂安稳。在花莲吉安的这个地震呢，基本上我们初步的判断是，它可能跟去年的2月6号花莲规模6.2这个主震之后持续的这个余震能量释放有关。气象局表示讲，花莲吉安一带对去年的2月了后，地动的活动就比较频繁，未来2礼拜也有机会发生规模4以上的余震，民众爱注意。